国语有声善书。众圣堂灵修院之正果公告，恭喜各位灵修士，欢迎大家超拔与生前祝吉。钦差金阙御史将，是月贵月传香喜讯来，灵修正道上莲台，昊天子受阴阳力，德泽恩波永不开。盛世吴奉旨为贵堂昊天子受灵修院列院修士，在壬寅年9月届期修士之正道考核全数通过，昊天颁敕正道谕旨，今降堂颁宣谕旨，神人俯伏。钦奉玉皇大天尊玄灵高上帝诏曰：朕居凌霄宝殿，通关万众，无时不以苍生为念。今尔台江新设义敕拱恒堂昊天子受灵修院壬寅年9月举行届期修士考证，全数通过，合该颁敕正道谕旨，平列莲台，先颁。兹敕封昊天子受灵修士陈莲亭正入弥勒净土内院正庭菩萨果位。敕封昊天子受灵修士吴慧真正入弥勒净土内院真行菩萨果位。敕封昊天子受灵修士黄秀美正入弥勒净土内院慈秀菩萨果位。敕封昊天子受灵修士范飞荣正入弥勒净土内院慈荣菩萨果位。敕封昊天子受灵修士杨坤泽正入弥勒净土内院慈泽行菩萨果位。兹敕封其余修士姚银慧、吴美金、卢大忠、江童、刘生富正入弥勒净土外院天神果位，指道生效，各往该管单位报道。此后，协同三曹普化因应一大事因缘，有招福会资粮具足，给予录制晋升连品果位。钦哉，勿呼，叩首谢恩。钦差大臣王天军将，五爵考核纪年，禅公折桂贤，昊天颁谕诏，正道月绵。盛世公宣谕诏，神人持香功力皆止，不得失疑。钦奉玉皇大天尊玄灵高上帝诏曰：朕居尊而听悲，无时不以苍生事念，而南天直辖五庙明正堂代天宣化，功绩非然，是以无极老母福允降下凡尘为无极正道院，亦为寰宇首座人间灵修道场，整度亡灵不知凡己。今值秋季正道考核，由尔院院尊皇帝老祖承禀，全数通过考核，祈请敕赐果位，三魂合聚，永脱轮回。朕见奏章，龙心大悦，浮云所请，如不测敕赐果位如后。西天部分敕准秋张秀玉正道为玉二菩萨，在第7层天逍遥自在。敕准赖秀之正道为知二菩萨，在第7层天逍遥自在。敕准洪熙林正道为林二菩萨，在第7层天逍遥自在。敕准汤金春正道为春二菩萨，在第7层天逍遥自在。南天部分敕准李文纪正道为南天双雪部真人。敕准郭其基正道为南天双雪部真人。敕准陈尚聪正道为南天双雪部真人。李和其吉于壬寅年11月初4日至各任所交接，莫负朕意。钦哉，勿呼，叩首谢恩。愿尊皇帝老祖登台，五爵会务喜登台，文章载道来，阐明因与果，教化世间该。盛世会务佳期，家人重聚，借以目笔传真情感满意之余，仍当以教化之文字为重，以文载道，用以传家之训，方可流芳。今日期以因果为题，阐述简短文章，资正浅修。准正道修士赖流师登台。盛世今日得此机缘，想必贤续穿心功德福音。然则世局多变，诸行无常，所以因果是看似规律，但若诸多因缘善功相符，即使厄运来临，仍有善因缘相助化解。善恶之所以无常，是因为上天慈悯，总留一道生机，只要实存善念，必获天眷。准正道修士秋张秀玉登台。盛世不禁泪流喜极而泣，家人团聚虽然阴阳已隔，但是虔诚之心，善有善报，当多存思因果。在上元甲子后，现世报乃为世下之定律，然则或许仍有诸多世人疑虑因果，比如常有善行者突遭横，所以产生矛盾。其实累世以来，他恐已是恶贯满盈，纵使一时善行，仍无法抵挡猛烈的冤怨碎扰。更何况或许善行仅为一时荣誉，沦为伪善，获得假功。
当功过相抵成数不足时，当然沦为业报亡魂。总之，唯有业随身，善事殷勤，才能延绵慧命修持。准正道修士许唐章登台，盛世许善德之效劳护法虔诚有目共睹，彼此一段因缘而获殊胜荐举，实乃天赐之福。人皆有念头，念头存在精神层面，肉体存活在物质世界，彼此交梦不离，所以即使作恶多端之人，还是有慈善的一面。不过这一面为何仍抵消不了恶业呢？因为心的质地无法实时于善念上，所以即使浪子回头，仍需下一番苦功及决心，才能从恶行深渊里爬上善的阶梯。总奉劝世人诸恶莫行，不是不报，而是时间未到。准正道修士陈家军登台，盛世奉圣殷勤的贤孙，虔诚终有所报，这就是因果。时下许多青年以为因果不过是宗教的专有名词，丝毫不以为意，所以妄欲造下淫业，导致功名仕途阻碍重重。不过上天仍是慈悲，赐予世间诸多行功立德之机会，只要稍有觉性，积极造功，并减少覆辙，殊恩眷顾，仍可迎向美好未来。准正道修士白润妹登台，盛世贤孙立如老武庙许多年来深受上天庇佑，所以即使夙夜困厄，仍可顺利度过。善事行持，尤其护法最怕朝三暮四，所以秉持初衷就能一帆风顺。因与果之间还有许多因缘存在，引领众人客诵经典，不求花俏，只要逐字逐句，依照节奏，人人所唱诵的注文都可以绕3日。果报永远距离造因有断10日，所以维持一心不二，虔诚护法，摆脱执着，成正之日指日可待，免之。愿尊皇帝老祖登台，盛世众准正道修士传情达意之余，文句阐明因果，又以载道，不仅亲眷有益，世人言阅能得开悟，功德无量。小编衷心推荐大家可以选择求修大道，一贯天道，或者入圣堂当鸾下生，尤其是武庙明正堂或义赤拱恒堂，好好的修道一定可以成就非凡。另外，小编深知有些灵修院已经被上天关闭，期望大家可以至武庙明正堂或义赤拱恒堂叩问仙佛，您超拔的魂是否有在灵修状态？被关闭的灵修院，原本里面灵修士就会被遣送回原处，例如地府。小编觉得甚为可惜，望大家可再次超拔他们至无极正道院或昊天子寿灵修院。在灵界里面有2间金光闪耀、高耸巍峨之灵修院，其名为无极正道院与昊天子寿灵修院。灵修院乃奉无极皇母大天尊之懿旨，玉皇大天尊玄灵高上帝之谕旨，由众仙佛在灵界中设立，其目的为广度众生。就如阿弥陀佛之西方极乐世界，以及药师佛之东方净琉璃世界等诸天仙佛之净土般，周围有一股至大至刚之正气所照护，光芒万丈，气应3界。